Cartagena 码头出发了，现在前往一个岛叫巴鲁岛，现在走水路过去，从海上面过去。这一片加勒比的沙滩，就是我们今天在这里要度过一整天的一个海滩。这边的海水比卡尔达黑纳那边要清澈非常多。这里也是国家海洋保护地。这边的海水呢，就已经体现出了加勒比的这种绿宝石的海水，非常的清澈，跟地中海的海水的颜色是不一样的，但是也是非常的漂亮。看一看，今天是2024年2月17号，星期六。现在我们在加勒比海上的一个小岛，叫巴鲁，到这边来进行一日的沙滩休闲游。加勒比的海水呢，是这种典型的这种绿宝石的颜色。水温非常非常高，海水的水温呢估计至少有30度。每人一个套餐，都是这种海鱼，炸的海鱼，然后加上每天的八大空，八大空就是他们的那个炸香蕉、炸芭蕉、米饭，然后再是一些生菜。午后的加勒比海，阳光更加强烈了。这里的沙呢还可以，还是挺细的，然后颜色也是那种浅色，基本上是趋于白色，所以说还是很不错的，沙滩的质量还是很不错。今天尽管是周末，星期六，整个沙滩上面的人也不算多，因为这个海滩的名字叫 Playa Tranquila，也就是安静的海滩，感觉好像是有点名副其实，人的确是比较少，也挺安静的。到这边来度假呢，体验感还是相当不错，不像有些沙滩人满为患，不时的有清洁工在沙滩上面走过，来收各种各样的易拉罐。全球的海洋污染问题的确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非常严重的一个话题。
前几天在巴拿马的海边也看到了不少的垃圾，所以说这个对全球的滨海的国家来说呢，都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课题。这个 Playa Tranquila 安静的沙滩呢，到了下午呢开始人多起来了。这边呢，由于靠近赤道，所以说中年呢，这个海水的水温呢，都是比较适宜游泳的。整个沙滩我估计至少有3到4公里。行，现在是下午的2点半了。估计我们再有1个多小时，我们就应该船来接我们往回走了。Vista Linda 吧 ，Linda 就是美的意思 ，Vista 视野，美好的美景，美景酒吧。还有人帮人按摩的。卖水果的。一条长长的沙滩也带动了不少人的就业。有小贩卖 no glasses， 卖工艺品的，有卖水果的，有卖饮料的，有按摩的，都有。所以说旅游业对一个国家来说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产业。哥伦比亚近几年呢也慢慢的成了一个旅游的大国，很多的欧美的游客呢也逐渐的发现了这个新的度假旅游的地点。哥伦比亚的旅游资源还是不错的，有山有海，国土面积也不小，既有加勒比，又有太平洋的沿岸，所以说旅游资源还是相当不错。哥伦比亚呢，应该说跟意大利这样的传统的旅游强国来比呢，它的可能一些配套设施还是有待完善，市场的开发呢还处于比较初级的阶段。我们现在要回卡塔赫纳市中心了，我们的船马上就要过来了。半路呢，在另外一个沙滩要接点乘客，一起返回卡塔赫纳。我们现在正式离开了巴鲁岛 Playa Tranquila， 安静的沙滩，现在返回卡塔赫纳。
飞快，几十公里的距离，35分钟就开到了。刚才在船上还是挺惊心动魄的，特别碰了几个浪，船都飞起来了。现在马上就进港。这也是防那个海盗的城堡。